Hello，我是邓文，新年就要到了，在这里首先祝灯芯们新春快乐，然后希望你们都能回家陪家人，好好过一个新年。今年呢，我也会回到家里陪父母陪家人，过年。那2017年过去了，在这里我觉得，想要说的还是感谢吧，感谢你们对我的一直的陪伴。2018年马上就要来了，希望2018年我们还彼此陪伴。2017年谢谢你们，2018年还请你们多多照顾。也祝你们的家人能身体健康，然后也希望你们每天能开开心心的，我也一定会照顾好我自己，爱你们。Hello，你们好，我是邓伦，在这里先给大家拜年了。新的一年，祝愿你们身体健康，平平安安，然后也希望我们都能够越来越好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加油！